信号响了，北京明白。已经完毕。回来必须得给我摘星星，妈妈要去太空给你摘星星回来，你等着妈妈。美丽的太空，我真的来了。哇，这外面太漂亮了，跟随我的步伐一起自由的飞翔吧。好，你们要感受重力的感觉了。欢迎回家，欢迎回家，欢迎回家。希望广大航天人在航天事业发展的征程上勇攀高峰，不断前行，